各位运动笔记的读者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立格运动健护教练 Dennis。今天呢要跟大家来分享一下10月份即将会举办一场 Conquer 障碍赛事。那我在这边呢跟大家分享一个叫做力量训练的课表，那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谢谢。为什么要跟大家分享力量训练这个课表呢？原因是在于说，10公里的障碍赛事非常的长。那再加上呢，会有各种层层的难关，你们需要去通过挑战。尤其是在下肢的部分，除了会面临到需要跑、需要跳、需要跨，甚至身体需要平衡，以及呢，你的身体需要有足够的力量，可以来做推的动作，甚至拉的这些动作。因为呢，在障碍赛事当中，你们会不断的面临到各种不同的考验，所以呢，才在这边跟大家介绍力量训练重要。好，第一个动作呢，要介绍的是波比跳。波比跳是全身性的运动，所以刚开始在动作在地板上的时候呢，记得你的腹部要锁紧，臀部也要夹紧。好，保持身体要稳的时候呢，转移一个动作的时候，准备向上跳，记得保持身体要挺胸，然后呢，眼睛注视着前方，用力的向上延伸之后落地，保持稳定的落地姿势。所以要记得动作要稳，呼吸要顺。好，第二个动作呢，要跟大家介绍是引体向上。引体向上，它会训练到你背部阔背肌的这个肌肉以外呢，它还会需要动用到你手指头的这些握力。那记得呢，跑者你们在做单杠的时候呢，双手握紧，保持身体稳定的时候，将身体向上拉。过程当中保持呼吸换气，然后呢，确保你动作稳定。好，接下来介绍第3个动作叫深蹲。深蹲它会动用到你下肢的力量，所以呢，记得当你们在做这个动作的第一个要点是要让你的双脚大概与肩或与髋部同宽就好。膝盖脚尖朝前，让你的屁股向后坐，别让你的膝盖往前跑。切记不要驼背，保持身体挺胸。做一个下蹲的动作之后呢，回到原点，保持呼吸。好，接下来介绍第4个动作，伏地挺身。伏地挺身，你要记得几个比较特别重要的事情是，你的肩膀一定要锁紧。再来的话呢，就是你的腹部要保持像钢板一样紧缩，让你的臀部夹紧，大腿伸直。在反复操作的这个过程当中然后呢，让呼吸是顺畅的，这样就可以了。好，接下来是第5个动作，单腿的罗马尼亚硬举。那记得呢，在做这个动作的过程当中，你必须要去想象你的臀部是一个轴心，身体向前倾的时候呢，不要驼背，让身体保持是在挺直的状态之下，身体下弯，后脚抬高，手可以去碰脚尖或者是放在地板上，保持身体的平衡，利用大腿后侧的力量，把身体控制回来。好，第2个动作是叫做屈膝举腿。屈膝举腿除了要动用到你上肢的力量的稳定之外呢，你必须还要去动用到你腹部的核心肌群，才能够让你在悬空的过程当中，让你的双脚可以往上拉，启动你腹部的这个力量，然后来控制身体的移动。所以记得过程当中，除了手要握紧之外呢，腹部的力量很重要。好，第7个动作分腿下蹲。分腿下蹲除了让你的一只脚放在这个板子上的时候呢，记得利用你单腿下肢的力量来做身体的承载。那保持身体要挺胸，切记不要驼背，或者是让身体向后仰太多。然后呢，回复的时候呢，保持身体要保持平衡，让身体不要晃来晃去的。然后呢，眼睛注视着前方。好，最后一个动作我们称它为熊爬。想象你是一个动物，你的手跟脚在地面上匍匐前进做爬行的动作，所以呢，记得跑者你们在操作的过程当中，不要让你的背弯曲了太多，或者是让身体做下沉，角度太大。所以呢，尽量是让身体保持在一个挺直的状态之下呢，让你的双手双脚平均的前进。好，以上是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力量训练。我是立格运动健护教练 Dennis。